岑港，舟山本岛西部的重要交通枢纽。跨海大桥在这里相连，使舟山从孤悬海中的岛屿成为港口城市。早在唐宋时期，这里就是重要的港口。舟山就是海上贸易的必经之路。沧海桑田，在舟山群岛的考古活动中，大量宋代的浙江越窑、龙泉窑等外销瓷不断被发现。这不只是人类海洋文化的珍宝，也是舟山的记忆胶囊，时时刻刻印证着海洋与先民生活的联系。一代又一代的舟山人从岛居出发，向着大海奋力摇起船橹。虾治岛，岛岸弯曲，仿佛一只巨虾游于海上，因此得名。都说舟山渔业看普陀，普陀渔业看虾治，这是对虾治岛作为传统渔业重镇的美誉。天然的良港成就了这座兴旺的小渔村。七月底，两个月的休渔期即将结束，黄石码头又恢复了往日的喧嚣。来自各地的渔民聚拢到这里，为迎接开渔做准备。陈挺，18岁第一次和父亲出海，32岁接过船老大的接力棒，今年已经是他出海的第22个年头了。第一次吧，出海觉得好玩，真正要赚钱的时候，觉得不好玩了，太苦了。因为吃喝穿上吃拉撒，全都在一条船上。毕竟我们那个已经很好了，老船你还没去看过了。因为我们是新造的，这几年新造的，所以说也东西嘛搞好一点。趁着休渔间隙，陈挺的浙浦渔21101号渔船在船坞进行每年一次的刷漆修整。海水中的盐分有着巨大的侵蚀力，大海在给予人们丰富物产的同时，也丝毫不掩饰自己的狂暴与威力。出海是获取丰富物产的机会，也是寻求财富的冒险。一艘安全可靠的船，对船老大来说，关乎着效率、收益，乃至生命。下午4点，潮水渐涨，休整一新的浙浦渔21101准备驶离船坞。一旦渔船离岸，这个狭小的空间将承载着所有船员的工作和生活。距离开渔只有1天了，陈挺和船员们将所有物资都运上渔船。依照习俗，他们向东而望，点上香火，向大海传递敬畏与虔诚，祈求平安与丰收。那我爸住船上了，他们就一直在我船上了。我18岁打鱼的，他也第一年到我们花市来这里开始打鱼的。我们这边的年纪也大了，都快60了。年纪轻的不会来，太苦了。年纪大的能这个还干几年，就这样。上了岁数的渔民，习惯了海上漫长的颠簸与漂泊。出海捕鱼虽然艰辛，但作为一种谋生方式，需要他们承受并忍耐。8月1日，金旗飘扬，马达轰鸣，渔船首尾相接，浩浩荡荡驶过朱家尖海峡大桥。新一网航程再次开启，热闹的背后能否有所收获，还是一个未知数。
浙浦渔21101号是一艘横杆拖虾船，主要靠沉入海底的拖网捕捞聚集在泥沙周围的红虾。渔船的目的地是距离舟山250海里的舟外渔场，这意味着船员们要日夜兼程行驶30个小时，才能放下今年的第一网。离家越来越远，风浪也越来越大，起伏的船身把正在挂网作业的渔民抛上抛下，稍不留神就可能让自己卷入危险。被救上船的老蒋今年67岁，做渔民已经50多年，这样死里逃生的经历他以前也经历。顾不得压一压惊，老蒋倒掉工作靴里的海水，穿着湿漉漉的衣服又继续工作。直面坠海危险，淡然接受考验，对于久经风浪的渔民，一切已不必多言。自然本有其规律，拖虾船会根据涨潮退潮的时间，以6小时为一个作业周期，在涨潮或退潮时变换航向，借着水流顺水生活被拆散成片段，塞进起网与下网的空隙，这是留给渔民们唯一的休息时间。3寸板内是娘房，3寸板外建盐网，船舱里见缝插针的床铺承载了海上生活的全部。辛苦劳作之后，渔民们在狭小的空间里获得一丝喘息。在船上，钟表这些现代计时工具是不起作用的。对渔民而言，能辨别时间的就是起网的集结铃。铃声一响，意味着休息结束，新一轮的作业周期又将开始。
忽然间风急浪高，大雨接踵而至，然而一切还是按原计划进行。风雨打湿了甲板，模糊了视线，让作业难度倍增，每一个简单的动作都需要用尽全力并小心翼翼。只要不遭遇台风，沉艇和船员们就要在这片汪洋里连续作业100多天。比起回家，他们更愿意在这里待久一些，因为这艘小船寄托着船上每一个家庭的希望。没有台风的话，基本上就在海上，因为回家的话成本太高，没办法，靠海吃海，就这么个技术了已经。希望天气好一点，台风不来，我们舒服点，顺风顺水，赚点钱，大家都高兴。1390个岛屿。散落在2.08万平方公里海面上，向海而生，靠海吃海，是舟山人的抉择，更是舟山人的智慧。随着渔业资源结构的变化，舟山渔民也正在经历着水产捕捞的转型与升级。在大洋世家总部会议室的液晶屏上，正滚动显示着公司遍布世界各地船队的信息，船只航行状态、区域水温和洋流情况。南纬4度03分，东经42度03分啊。啊，准备下钩了。啊，准备下钩了。你今天下钩有点晚了吧？今天采样不错吧？来来来，就像工厂一样的。此刻，位于西印度洋上的新世纪86号。长度都是根据我们自己客户的要求，他会做一个固定长度的分割。你像你看到的这种修下来的东西啊，切下来的东西啊，这种它这种有淤血的位置，全部都是不符合我们生产要求，它在分割掉的。最后分割好的一些产品呢，都会通过传送带到我们后面进行金属探测，还有包装。这些金枪鱼会根据不同的客户需求，被制作成鱼块、鱼柳、鱼罐头等产品，随后贴上舟山生产的标签，销往世界各地。
大洋世家是舟山当地远洋渔业产业化的缩影，从家门口的舟山渔场扬帆起航，走向世界四大洋。远洋渔业已成为舟山传统经济产业的当家主角。在位于定海区的舟山国家远洋渔业基地，上百家远洋渔业企业聚集于此。作为我国首个国家级的远洋渔业基地，这里不仅是远洋渔业现代化的专用母港，也是远洋水产品的一体化综合交易中心。在位于基地内的远洋云家供应链服务平台的大屏幕上，正实时显示着中国远洋鱿鱼价格指数。我们这个平台的话，主要是以 B 端客户为主，我们的卖方作为前端，然后把他们可交易的这个量提交到我们远洋云家平台上，然后由远洋云家平台进行挂单，客户我们的贸易商交易商，然后通过平台，然后根据自己的需求进行采购下单。就是得益于这样的一个线上交易模式，我们减少了流通，也增加了贸易机会。2020年，舟山远洋渔业的产量达63.1万吨，占全国的25%，其中鱿鱼捕捞产量占到全国的60%，被誉为中国游钓第一市。核心的价格指数，它的基础和关键是来源于我们的一个交易数据。我们中国远洋鱿鱼指数啊，其实现在已经成为我国乃至全球鱿鱼产业的一个风向标，它促进着我们整个产业稳定、健康、可持续的发展。舟山是中国的鱼都，全国14亿人吃的海水捕捞鱼中，来自舟山的就占了1/10。渔业资源的多样性也催生了不同作业方式的产生。从近海到远洋，有一些人选择了闯世界；从深蓝到浅蓝，也有一些人选择了守家园。掠过枸杞岛周围碧波万顷的洋面，一片片壮观的海洋牧场已然形成。大海对人类的馈赠不仅在远洋之上，也在近海之滨。这里水域宽阔，水质肥沃，盛产贻贝，是远近闻名的贻贝之乡。任小国和任伟军父子是土生土长的枸杞岛人，年过半百的任小国承包了近50亩的水域养殖贻贝。当地人也把贻贝叫做淡菜，水面上这些白色的泡沫浮球又叫浮子，每个浮子下面就是一串正在生长的淡菜。海上牧场跟农体差不多，农体你比如说有草，那也要去拔，海上也是这样子，如果绳子断了你也要去搞，泡沫不够了你要有整体的。全世界这个海水，我自己今年养的呢是10000根。每年的6月到8月是台风季，台风的到来打破了海洋牧场的平静。和距离岸边较近的区域相比，牧场外围区域养殖的贻贝更容易受到优质海水的滋润，但在带来更多营养的同时，也意味着在台风来临时要经受更大的风浪，承担更多的风险。台风一过，任小国急急忙忙驾着小船前往他养殖贻贝的牧场。他承包的一片区域因为受到台风影响发生了倒排，碰到那个台风，那没有办法倒下来，重新又桩头打下去放下去嘛，放这个一区域那个行地，那人工也有很多，这个自己钱成本费
最起码有十几万。这次倒牌的损失近10万元，如果不抓紧修复补种，损失可能更大。平日空闲的时候，任小国会到儿子的店里搭把手。儿子任伟军早年也曾有过出海的经历。这么大的时候，大货船、集装箱船，它就减速不了，然后一下子就冲过来。这么大？就等它，我们看了，就等它撞过来。我姑父为了保我们的性命，一直冒着黑烟，那个车已经拉到超速了。撞过来，马上要撞到了呢，浪呢比我们船还高，啪一浪打过来，一浪把我们的船啊啪一下推出去了。真的是一种亲身经历，那种感觉这辈子都不能忘。我说我还年轻，上。上岸的任伟军到城里学了几年厨艺，回到老家开了一家海鲜小饭店。他忙里忙外，事事亲力亲为。我用那个生石灰已经消过毒了，都是生石灰，所以说要冲洗几遍。几块？16块，16块。新是新鲜的，个头不算太小了。活皮虾、章鱼、鲳鱼、龙鱼，哪有休息，根本就一点时间都没有了。杀鱼、洗鱼、冲煤气，一大堆嘞，我还要配菜。郭少坚的忙碌只为小店能有个好生意。傍晚时分，游客们寻味而来，父亲亲手捕捞的鲜美贻贝是店里的明星产品。无论是蒸制还是爆炒，刚从海里捞出的新鲜贻贝总能讨得食客们的喜爱。贻贝来啦！从牧场到餐桌，父子俩用这样的方式分享着大海馈赠的物产。从出海捕捞到耕海牧渔，舟山人与海洋共生共存的版图日益扩大。但海洋资源并非取之不竭，舟山人懂得取之于海，还之于海的道理。在位于舟山本岛东南侧3海里的西轩岛，一场增殖放流活动正在进行。这批即将被放入大海的曼氏无针乌贼受精卵，都来自于岛上的浙江省海洋水产研究所试验场。在试验场3000余立方米的育苗水体里，重要经济海洋生物的苗种繁育养殖工作正有条不紊地开展着。这边呢，舟山的四大家鱼包括大黄鱼、小黄鱼、乌贼、带鱼嘛。我们是浙江省乃至全国最大的曼氏无针乌贼育苗基地，每年增殖放流都是2000万粒、3000万粒每年了，累计在东海渔场已经放流曼氏无针乌贼的受精卵大概有1.5亿个受精卵。工程师史慧来是曼氏无针乌贼规模化人工繁育项目的负责人。2013年，研究所在渔场资源监测过程中发现采样困难，东海鱼仓即将面临东海无鱼的窘境。因为这个乌贼是一年生的嘛，在历史上有6-7万吨的产量，由于过度捕捞、环境污染，在2000年上个世纪末和本个是这个世纪初的时候已经。
在海里边是存在着一部分的野生群体在繁殖嘛。渔民是最有感受的渔民，以前是抓不到的，现在一个行当都。之中，再由科研人员把它们记挂在大型水族网箱里。乌贼卵将在天然的海水中进一步孵化，过不了多久，小乌贼就会破卵而出，游向大海。在沈家门，运输船装载着今年休渔期前的最后一船渔货，缓缓驶向码头。每年六至九月的伏季休渔期即将开始。繁忙的渔